来到了活力元气吧的单元。很多人工作辛苦，要讲很多的话，喉咙需要保养。怎么样来保养我们的喉咙呢？今天有一道饮品要介绍给大家哦，欢迎桂芳老师。各位好，各位观众们，大家好。老师每天都在讲话，很爱讲话，除了工作之外，还是有讲话，是不是？回到家就跟狗讲话，跟爷爷讲话，就是不停讲，有时候讲到好累了。扫香，所以喉咙还是需要保养。要，尤其是夏天。那保养的时候，在夏天里面的保养，最主要是要解热。尤其夏季的感冒也是热的感冒。然后呢，喉咙沙哑也是热的喉咙沙哑，就是一种热症。所以在中医他们的理论就会包括营养学里面就会说吃比较凉的东西，譬如说要让我们疏通又疏热。我们面前就有很多疏通疏热的食材，对，譬如说我们常常就会可以，这个时候你看这个空心菜是一个通，对，有个管，这个就是属于疏热的这个空心菜。对以前人来讲，他觉得空心菜不好，空心菜呢会把你的身体呢变凉它就是会凉对，可是其实空心菜是吃在夏天，所以空心菜在夏天就呼应了这个自然的一个生存的条件，就是食物它长在这个季节，它也符合我们的需求，还有我们身体的需求嘛，所以它这个是很好的哈。空心菜通跟解凉，再来呢就是冬瓜，冬瓜也是一个，它也是夏天的，它利水，它消肿，然后还解热，尤其是比如说假使我现在因为昨天中午热到热暑，然后很热，我今天可以吃一点冬瓜煮的炖的清汤，越清越好，就冬瓜跟蛤蜊或者是这个蚬，就这样子姜丝炖一个盅，这样就很解热。那个冬瓜要吃下去吗？要吃，因为冬瓜里面的这个非常好的这个聚葡萄糖，它可以解热。冬瓜也有降血糖的作用，所以冬瓜是个很好的东西。再来就是我们知道解热的一个消食解热解毒的一个白萝卜。这个白萝卜其实在中医里面，他们觉得呢夏姜要冬萝卜。萝卜为什么在冬天很主张你多吃？因为冬天的时候都多吃，比较燥热油炸的啦。炖的啦，补的，有时候你就会出现那种热症，是，所以就是冬吃萝卜夏吃姜嘛，对，夏吃姜。但是如果在夏天的时候，我们很热的时候，就可以用萝卜跟姜去炖，隔水炖一点鸡汤来喝，对你有消暑跟补元气的作用。再来我们看到旁边我们最常见的就是绿豆真的是常吃要轻身，是然后呢延寿，然后薏仁是解毒利水解毒解热，所以这些东西都很好。那我们今天呢，因为要疏解热症，热的咳嗽，所以我们今天介绍的是杨桃水梨的润喉饮。太好了，准备的当然就是杨桃跟水梨啦。对，因为这水梨它现在这个季节刚好是台湾的这个譬如说苗栗三义这一带的水梨都出来了，还有一些譬如说往中部的这一带的新兴梨也都出来，所以水梨最近是汁多，然后甜美，然后呢再来就是水梨呢，其实在这个中医里面，我们以前的时候就会常常说你在咳嗽哭傻，然后阿嬷就给你水梨炖冰糖，水梨确实在润喉是非常非常，而且它的润喉是在解热症，最好。那杨桃是最好，是因为杨桃呢其实呢是一个利五脏，你知道当我们人在热的时候，我们的五脏都会轻发炎，所以杨桃是会解发炎，解我们的身体的发炎现象，那它是利五脏。那杨桃呢，有一种特殊的情形是不能吃的，是因为杨桃呢，譬如说你在洗肾，它的这个草酸很高，还有呢，杨桃里面的杨桃的这个里面的一些它的一些这种植化素，它不适合洗肾的病人吃，千万不行哈。OK， 那所以杨桃比较不适合。那我们今天呢，就把我们的杨桃呢跟我们的水梨要打成果汁喝。其实我觉得杨桃打水梨是果汁是非常棒的。原因是什么？是因为杨桃呢，常常怎么讲？有时候呢，老人家他很容易夏天热，对，然后呢烧香，那杨桃是可以让它解热又开胃，因为它是利五脏的东西哈。杨桃呢，其实在台湾来讲呢。以前早期啊，你知道以前早期杨桃那种小杨桃很小很涩，都拿来
用盐抓过，再用石头压，然后做杨桃蜜，然后让人家呢泡水喝，是有没有？或者把它蒸一点，用热中蒸一点来喝哈。那因为呢这里面有一个这个粗的纤维，它是有很好的助消化的作用。对。可是这个纤维往往小孩跟老人都咬不动，所以它很适合我们在打果汁的时候去用打果汁的方法来表现它。我觉得那个纤维可以打到非常非常的细。然后呢，因为我们这杯饮料呢完全都不放冰，因为我们要解热，但是呢我们不能太冰，是因为太冰会帮我们的支气管会做收缩动作，对，然后太热也不行，会扩张我们的肌肉哈，都会去刺激到它。所以它是常温吗？常温就可以哈。那所以这里面的柠檬我们就不放进去。那我今天我那个制作人鲁君就跟我讲，老师我跟你讲，我都放进去，因为我都把水果放在冰箱冰。哦，那就可以冰是不是？有一点冰就可以。那因为我们今天完全没放冰，那因为呢杨桃有时候会很涩不甜，所以老师会用点蜂蜜来润它的味道，润喉。好，那它有润肠的作用哈。其实很多人呢，有时候在这怎么讲？就是说有些人他有时候就是在吃了很冰冷的东西，他又去喝很热很热的热水，你不能忽冷忽热。所以夏天我们喝的热水也要跟我们的体温大概不要超过多2度哈就可以了。所以老师你现在又想加柠檬了吗？我现在没有，但是我先把它切开来哈。来，好，要加汁进去吗？不用，我等一下打完的时候再加汁哦，不要让它在里面产生苦味。好。好，杨桃水梨润喉饮。杨桃水梨润喉饮真的非常润喉。我们先给舒伟喝个半杯哈，但是舒伟请帮老师拿叉子哦，叉子对，这个对挤柠檬哈，这个时候我们就把柠檬是用挤的，我们先这样子，大家看到没？把它擦软，好，这是一个非常环保的做法哈，就是你就不用再，你这样就有没有汁有没有？大家看一下这个汁有没有？有没有就这么多？好 juicy 哦。好，那这杯很酸。这边会很酸，因为我为了试给大家看啊，好像压的蛮多的。报告老师，不酸，真的。应该是那个我觉得杨桃今天很甜，杨桃很甜嘞，因为老师水梨也好甜啊。今天老师买的那个杨桃已经很熟了哦，对我打果汁我都会特别买很熟，味道很棒哎，而且这样很清爽，对，很清爽，对，很清爽，非常非常清爽。那这个糖尿病的朋友可以喝吗？糖尿病的人可以喝，也可以，但是请蜂蜜减量。蜂蜜减量，对，然后那个水梨减量，杨桃多一点，水梨比较甜哈。好，所以我们今天的这个杨桃水梨润喉饮，当你觉得喉咙不适、讲太多话，或是骂老公骂得太大声之后，就可以来杨桃水梨润喉饮。对，不要骂孩子，孩子呢叫他站着，站到饿肚子，他下一次就不敢了。好，非常谢谢桂芳老师，谢谢各位朋友，这样看我下次再见了，拜拜。